Hello，大家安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基特哥哥。最近鉴定师卡片掉包事件越来越多，连我身边的人都遇到这样的情况，所以我决定来教大家一个方法，防止卡片被掉包，而且只需要100元魔币就可以永久使用。那首先我们要来到冒险者旅馆，然后往这边走，购买一个印章。那印章的使用方法就是点它两下就可以盖上去了。那这时候右下左下角就会有你的名字，那点它两下就可以取消。那你们也不用担心说，对方有印章会不会盖掉你的名字？放心，这是我先盖好名字的那个宝石，那点它，它是不能盖上去的，所以你们也不用担心被盖掉。所以 ，OK， 就是这么简单，这样就完全不用担心鉴定的时候被掉包卡片喽。那谢谢你们大家收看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